我操，两个傻子。喂，你俩是不是想挨打了？一会儿给我淋感冒了，把雨衣穿上呀。是你的。活腻了是吧？乖听话，戴上，感冒了要打针针哦。不戴，冲。老弟啊，你马上就要挨打了。不戴是吧？让你不戴，让你不戴，让你不戴。早戴上不就没事了，非得挨揍才舒服，去玩吧。老弟快来快来，我们去跳泥坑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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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踩泥巴呀踩泥巴呀踩泥巴。是你的。踩泥巴呀踩泥巴踩泥巴。哈哈哈哈哈哈。赶紧回来，看不见这么大的雨吗？乔治，你帽子呢？你看你不听话，感冒了吧？我给医生打个电话问问。喂，我是兽医。医生啊，我们家小猪仔生病了呀。哎呀，没事了没事了，小病小病，躺一躺就好了。可是你还没过来看呀，就知道是小病了。让我上门也可以，上门费200啊，马上就来。快来吧。老爸，医生怎么说啊？他说很严重，一会就过来。哦，老弟呀、啊，谁叫你不戴帽子呢？要狗屁啦！我靠，你竟然想传染我，太恶心了吧你！我来看看是哪只猪仔生病了呀？你生病了呀？嘴巴张大看看啊！像我这样啊，他智力没啥问题吧？来，你来教教他。你不会也不会吧？啊，会吗？我操，两个傻子。再见，这边我看不了，换医生吧。